只来到法国之前，我以为我只是收到他们邀请我来当评审这样的邀请，到后来，他们第二封信来，才告诉，因为我还在犹豫我要不要来，他们就说，就第二封信来说，意思就是你不能不来，因为我们要颁一个重要的奖项给你，就是请我一定要亲自过来，然后我就。哦，原来如此啊！好，那我就过来，因为这样等于我就有两个任务，一个是要评审所有的国际竞赛片，另外一个就是要来部嘛，是我大概这20几年都在拍片，我的人生大概就是从离开了学生生涯之后就一直在拍片，而且我指的拍片是指创作。我除了在负债期间都只能够工作赚钱以外，除了负债期间以外，其他时候我所有的脑子、所有的生命、所有的力气全部都拿来创作。所以昨天，就是领那个奖，讲一下得奖感言的时候，我就有感而发，觉得很多人都说，创作是最寂寞的事情，但是我却觉得，如果不能创作，那才是真正的寂寞。就像人生一样，会有起有落。人不会一直在高峰，台湾电影也不会永远在高峰或者永远在谷底。我们都随着时间的进展，不断的在摸索前进。有时候我们会成功，有时候我们会失败，但是重点是我们要努力。因为你如果不努力，就肯定不会成功。但你有努力，会不会成功，会不会失败，还是要看整个环境、大环境的状况。台湾电影的确曾经很风光，那个是台湾电影新浪潮的时期，它在各个国际影展都大有斩获，而且获奖无数。可是，在台湾本土的票房却没有相呼应的表现，以至于台湾电影不能够一直走在那个台湾电影新浪潮的那样的光环里面，因为那个光环没有市场的支持，它终究走不久。而且同样的一种艺术形式，也不能够没有突破跟新的发展。所以，当然，在那样的台湾电影新浪潮的高峰之后，自然就会开始往下走。而台湾电影在那之后开始走向比较商业化、比较贴近市场的一个路线。这也无可厚非。我觉得这个是观众的选择，也是台湾电影在摸索着如何在艺术跟市场当中找出一条新的道路出来。这条路大家都还在努力的尝试，只是在这个尝试的过程里面，我依然会得奖。我也曾经有过票房不错的电影，但是也曾经因为票房很差很差，以至于负债了几千万。所以这种事情该怎么说？你如果认为得奖就是高峰，负债就是谷底，那我的确经历过高峰跟谷底。但是就整个人生的道路来说，一个完整的人生道路来说，高峰或谷底都只是过程。重点是我们一直都在创作，一直都在探索生命的价值，探索电影的意义。那么这次我承认，我透过电影做社会运动，我一向不忌讳，我一向不否认这一点。我透过电影这样的艺术形式去跟社会沟通，沟通同性恋的平权，沟通女性的权利，沟通所有我关于性别方面的主张。当然，也透过电影去表达我对我的家乡，我对台湾这块土地，我对它的期望。我期望这片土地是安康、自由、多元、开放、包容所有的不同的文化跟价值，这是我对这块土地的期望。所以，当然我会希望台湾是，我希望这些价值观可以透过我的电影被推广出来。所以我常常有一句话说，在我的电影里面有两件事情是最重要的，一个是观点，一个是美学。观点就是我想要传递什么价值，
我必须，就是我不能够忍受我的电影言之无物，就是它没有内涵，它只是一堆美丽的画面的堆砌，那我去拍 MV 就好了，对不对？所以电影之所以为电影，它必须有观点，它必须有看法。这个是我同时作为一个社会运动这样的人来说，我觉得这件事是重要的。但是如果我同时我又作为一个电影人，我如果只是做社会运动，那我为什么一定要拍电影呢？我可以去街头去抗争，我去从政，或者我去做 NGO 组织的一些志工的活动等等都可以。那我为什么要拍电影？所以，因为我在艺术创作上面是有一定的美学上的企图，所以我常说我对我自己人生的要求，我对我自己创作的要求有2件事是最重要，一个是观点，一个是美学，这2者都必须兼顾。我觉得那我才有资格成为一个我看得起的电影人，我对我自己看得起的电影人。而我这几十年来，我的确同时投入于这2件事情。我既做运动，我也拍电影，而且我把这2个融合在我的作品里面，所以